这样就修好了。这个是咱们之前拆过的，在坑七七上65块钱买的16.8伏的无刷锂电钻。这个开关坏了，今天咱们把这个开关拆开，看看这个开关内部是怎样一个结构，顺便再修修它，看看能不能修好。按下去不往回弹，而且这个切换正转倒转的这个也按不动了。这个买了用了1年半了，1年半，而且用的频率很高，每天都最少要用它个3、4个小时。这坑七七多少还是有点好东西的，别的没什么可介绍的，咱们把它给拆开，先把它上面胶给它拉开。4个卡扣，咱们把它给撬开。来看一下这个开关的内部结构，这里一个小铜的触点，接出这2个触点，这里一排小电阻，然后把这个小主板给它拿下来。背面看这个一格一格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因为它是6根线，6根线对应6个格，这就是我们切换速度。这里这个小铜刷，每接触到一个格，速度就提升一点，这样一直到最后就是电池最大电流输出。内部就是这样一个结构。开关坏的原因咱们也找到了，弹簧断了，断成这样了。里面还有一小节，这个就是切换正反转的了，这面应该是切换正反转的，因为这个我们拨动这个正转反转，它会拨动这个动。背面这2个触点，那肯定就是控制正反转的了。开关里面就这点东西。弹簧，其实这种开关坏呀，无非就2种原因。这小电阻坏的可能非常小，无非就是这里这个铜片用的时间长了，磨得太薄了，不导电了。再有就是可能就是弹簧给断，就这2种原因。其实这个自己拆开就可以修，奇怪的知识又增加了吧？咱们找个弹簧，这个也是咱们之前修过的，这个是8根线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咱们这个是6根线的，所以说不通用，只能是把这里面的弹簧拆下来，安在这个上面就可以了。如果这个也是6根线的话，直接换上就可以了。弹簧，然后怎么拆的怎么装就可以了，这样就修好了。咱自己去坑多多上拼个这种弹簧，也就是几块钱的事儿，自己就可以修好。拿去工具店，它最少得要咱几十块钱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关注咱们还是稍微能学习到那么一丢丢小技能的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坑人的产品我来拆，免费的关注你给点一个吧。